大家好，我是 Michael， 接下来由我来为大家介绍我们公司新开发的 HyperMesh 新手自动化界面。 HyperMesh 是一套专门用来做 CAE 分析前处理的软体，它主要的功能包括几何处理和网格划分。一般初学者在使用的时候，会因为在点选功能时在画面上会跳来跳去的，使得新手在学习的时候容易出现困难。我们开发出的这套界面主要目的在于让新手更好使用，因此我们把功能归类并集合在一个面板中，让新手在一个面板内就可以完成他所需要做的功能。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些功能要如何使用。首先我们先来看几何处理功能。去倒角的功能分为两个部分，第一个是使用者可以直接选取倒角并且移除，第二个则是使用者可以依照输入的半径范围，依照半径侦测来移除。直接移除的话，使用上非常简单，点选选取倒角，并且在模型上点选想要移除的倒角，之后再按移除就可以移除掉。那么依照半径移除的话，首先我们先用热变的功能来侦测倒角的半径，这边我们观察到半径是 0.96， 那么我再随便选取一个倒角来测量，这边是 0.95， 那么我就可以说，假设我要针对这个零件去除它的倒角，那这个半径范围落在 0.5 和1之间。这时候我们点击侦测倒角，在模型上就会以白边显示这些会被移除的倒角。那么如果需要调整的话，可以进到手动调整的面板，这边会跳出一个说明，我们需要用滑鼠右键取消不想移除的倒角。那假如说我不想移除这两条倒角，那我就针对这些面按右键把它们取消就可以了。确认完毕之后，点选确认移除，就可以把这个零件上所有的倒角都移除掉了。那么再来是抽中面的功能，这边也是有两种方法。第一个是利用内外表面偏移来产生中面，第二个则是内建的方法。那么首先我们先看这个方法，这边是我们先需要选择零件的内表面或是外表面，我们点击选择表面，选择其中一个面的表面。好，选取完毕之后，我们要知道这个零件的厚度，我们可以点选这个测量零件厚度。好，测量完毕之后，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零件刚刚选取的面的方向是向外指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在这个零件厚度的前面加个负号，点击产生中面就会产生中面了。那么如果我想要用内建的方法的话，也是十分简单，现在是同一个模型，那么我们使用内建方法，就是把所有封闭的表面全部选起来，再直接按产生中面，也可以做到一样的效果。那么接着是填圆孔的功能，这里一样有两个功能，一个是填补单一面上的孔，另外一例是自动填补零件上所有的孔。然后这边也有一个半径测量工具，可以让我们去选择要测量的圆孔它的半径大小。那假如我想要填这上面所有的孔，那我可以点击这个选择圆孔先测量它的半径，好，
这边我们测量出来它的半径是一。那么接着我们就可以先用用看填补单一面上的孔的这个功能，选择面，点击这个面，最大的圆孔半径我们选择 1.1， 比刚刚测量出来的值略大，再点选确认的填补，就会填补完成。那么要复原的话，可以点选回复上一步。那么再来，如果想要填补零件中所有有的孔的话，我们一样可以先测量这些孔它的半径，不过这些孔之前已经采样量测过了，现在我来量这个，它半径是 3.2， 那我就可以把这个零件上面它的孔半径小于 0.3.2 的全部填起来。方法一样，选择零件之后，最大圆孔半径输入 3.3， 比这个值略大一点，再点选确认填补，就会把上面的孔全部填起来了。那么接着是画垫圈的功能，一样分为两个，手动添加垫圈和自动添加垫圈。手动添加垫圈的话，需要输入这个垫圈的宽度，这边假设我需要填入 1.0， 然后我来选择圆孔，我选择这个圆孔要添加一个垫圈，这些都输入完毕之后，按添加垫圈就可以填补好，也就可以画好这个垫圈。那么如果是要自动添加的话，一样可以这样子做，选择零件这个零件，并且输入垫圈宽度，按添加垫圈，那么我们就会发现上面所有的孔都被我们多加了一层垫圈的厚度。好，再是调整曲面连接关系，这边的话就是可以让我们使用者来修正有些曲面它的连接关系，比如说现在这个绿色的代表这两个面是共用一条边的，那我如果想把它 toggle 掉，我就点击它左键，它就变成像这种蓝色的虚线，那或者是我可以让它点击右键，然后再点击右键变成红色的，这时候代表这个曲面它们两个是分开的，中间有隔一层非常非常非常细小的一个 gap。那么通常在模型里面都是不太会允许两个相邻面中间有这条红线存在的，所以如果有这种情况存在的时候，我们可以进到这个面板，并且点选模型上面以红色边连接的两个面，这样子就可以做到调整曲面关系。那么以上就是今天针对几何处理功能进行的介绍，谢谢大家。